在有请圣座巴克提维格纳维纳舍纳拉辛和马哈拉什。给我们讲一讲吧。荣耀他妈拉克什那个算命。Om Jnana Brandasya Jnantana Shalakaya Chatsur Mungaditam Yena Tasmai Shri Karubeni Maha Vancha Kaupata Rupyasya Kripa Sandupaya Vajan Patitayam Pavanityo Vaishna Vidyo Namo Namo Jai Shri Krishna Chaitanya Prabhu Nityananda Shri Advaita Gadadhar Shri Vasadi Guru Bhaktivinoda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Rama Rama, Hare Hare. So, I first saw Tamala Krishna Goswami. 我首先见到塔玛拉克什纳格斯瓦米是在布鲁克林庙，是在亨利街的这个老的布鲁克林庙。我们从就是说他是从印度回来。然后开始一些传播的工作，在美国。当然了，这个后来导致了 Radha Damodar 的队伍组建。他来到了布鲁克林。我们听说过他，我想应该是在最一开始的时候，就在 Krishna 知觉运动之中，我就听说过塔玛拉克什纳格斯瓦米。我看到了他的图片，我看到他如何，就是说由施乐帕帕德授予的三迪亚，施乐帕帕德说他放弃了所有的一切来传播克什纳知觉，因为当他被启迪进入三迪亚的时候，这并不意味着他要放弃 GBC， 其实呢他那个时候是 GBC， 但是在那个时候你如果要是个 Sanyasi 的话，你就不能当 GBC， 就是说只有 Brahmachari 们就是 GBC， 当你当了 Sanyasi 的时候呢，你应该是全面的去把所有的时间花在传播上。舍帕帕德非常的欣赏他放弃自己作为 GBC 的地位，而且他放弃了他的妻子来接受 Sanyas 来传播 Krishna 知觉。所以我记得看到这样的照片，然后之后呢我看到他在布鲁克林的庙，然后从印度来，他带来了给神像的礼物，就是在纽约，他带来了一些尘土，来自于神圣的大母的尘土，然后他带来一些拉达坤的水，然后还有小的银子的这些小的装饰品，然后呢他把他们作为礼物献给庙里 Radha Govinda 的庙的这个在布鲁克林当礼物给神像，所以非常好，他的情感是那样子的，他喜欢做一些事情来鼓励人们进行交流。他其实你们可以说他是一个特别严肃的人，就跟他打交道特别紧张，他想要做特别多的事情给帕帕，然后呢对他来讲也不是说一直都是很容易的，有一些人是在反对他的，因为他占据了这个地位，就是施乐帕帕德离开之后呢，因为他跟帕帕德非常的亲密，所以很自然的他就成为了克什纳知觉运动的一位领袖。而作为一个克什纳知觉运动的领袖，
他非常的觉察到所有一切的发生，所有的一切呢，他都想把所有的一切都做得特别的好。你们可以看到，比如说他管理的庙宇，达拉斯、香港，他并没有很大的一个区，他的区是很小的。有的时候我就得跟他说，你知道吗？我们是不是应该多做一点啊？我们难道是不是我们没有进步呀？我们哪也去不了啊？我怎么办呀？他说，我只有这个区啊，我的这个区就是很有限的。然后他去香港，在那没有奉献者，我们住在一个租来的公寓里，但是我们他去那之后呢，他就安排把这个地方买下来了。他们不仅仅把这个地方买下来了，他还找到了苏拉比这个著名的建筑师，他设计了孟买本达文，他让苏拉比设计了香港的庙。那香港的庙呢，现在还保持着那个样子，就是说它开庙的样子，就是八几年的时候，一直到现在都没有改变，就跟在当时的时候是一模一样的，因为做的太好，设计的太好了，太令人印象深刻了。同样道理，达拉斯也是一样的。如果你们去达拉斯的话，既然他自从他走后，我一直没有去，但是我听说他，也是由著名的那个古吉拉特的艺术家画了好多特别漂亮的 Krishna 的图片，然后还有油画，然后庙宇的墙壁，达拉斯的庙宇的墙壁上都是挂的美丽的 Mr. Sharma 先生，也就是一个著名艺术家的这个油画。达拉斯的庙成为了达拉斯的宫殿，是一个宫殿，是真的是这么令人惊讶的一个地方。他真的是想要做特别好的一些事情，然后所有的事情要做的话，就要把它做得非常的好。还有餐厅，在达拉斯的这个餐厅卡拉昌吉非常的成功，非常好，做得非常好，食物的质量也特别好。他遵循了施乐帕帕德的情感，就像是我记得施乐帕帕德，每当我们要举行节目的时候，帕帕就会说，我想看看你们到底给客人们派发什么样子的 prasada， 我们安排一些节目，然后呢或者在别人的家里做节目，帕帕德就会问你们给客人们吃什么，你们给他们吃什么样子的 prasada。 同样道理，他们的 Krishna Maharaj 他也是非常的注重细节，他一定要保证 prasada 特别好吃。有的时候人们在开玩笑，那就管他叫美食家萨尼亚西，美食家萨尼亚西，意思就是说一个品味，一个美食家就是说特别品味特别特殊的这个菜肴的人。但是他从来不喜欢独自一个人吃东西，每当就是说比如说去菲律宾啊，去香港，我知道在菲律宾也是一样的，这个也是他的区。每当他如要 prasadam 的时候，他就会邀请那些资深的奉献者们跟他一起坐下来荣耀，他就会跟他们交谈，然后呢大家就会荣耀跟他一样的菩萨的。他想要得到这样的跟奉献者们之间的交流，他不想就是自己吃独食，然后呢他很喜欢跟奉献者们一起去享用美食。但同时因为他的这种就是他做事情都是很紧张，就是有时候造成让人们很难跟他去相处。他把我带到了香港，因为在那个时候呢，香港是在还是属于英国的殖民地，然后他就说你可以待在香港，因为在那个时候美国人没有办法去香港，很难。他说但是你是英国人，你可以待在那，他说你应该来帮助我发展香港。
于是呢我就去了那，但是我没有看出来我特别的跟塔玛克什玛哈哲很亲近，是因为他是这么就是他的性格有很强的一面，他特别的有力量。我只不过是一个低流的人，我是一个没有希望的人，我真的是不知道如何去恰当的行为举止，所以我就一直跟他保持距离。但是偶尔有的时候呢，我就跟他在一起，他会讲话，非常的，其实他非常的资深，我总是称呼他为 Guru Dev。 尽管我是释迦帕帕德的门徒，但是呢我从来毫不犹豫地去称呼他为 Guru Dev。 释迦帕帕德也是这样说的，就是对于如果有一个人很资深，即使他是跟你接受的同一个人的启迪，但是你仍然应该接受他们为你的灵性导师。所以我就有那样的关系跟睡了 Guru Dev， 我就跟他有这样的关系，他就像是我的灵性导师一样。他喜欢传播给那些高等阶层的人，给那些受过教育的人去传播，所以他就想进入到这个学术的圈子里去传播，这就是他适合他做的一件事情。比如说去剑桥大学，然后在那儿学习，而且呢我听说他如何带不同的教授们到他的家里晚上，然后给他们荣耀 Prasadam， 给他们传播，给他们呈现 Krishna 知觉的哲学。所以他还喜欢去参加研讨会，就是有一个很大的研讨会在美国举行每一年，然后那是什么来着，宗教的一个研讨会，就是说每年一度，就是让很多不同的教授、不同的宗教，然后他们都会来，他们会呈现一些论文，他也会去那里，然后呢，他有时候也会写一篇论文，呈现在那个地方，就是在这个研讨会的大会上，所以这是他喜欢做的事情。就是这就需要他的全部的努力，他的全部的这种注意力，他喜欢给出这个，他喜欢就是说为了 Krishna 而做所有一切。所以他非常的喜欢看到这个大庙在玛雅普落成，他是帕帕德派到玛雅普去买地的人，而且呢很有意思的是这个地呢，他买的这个地呢就是 TOVP 现在的这个落成的地方。那肯定呢，今天我相信大家跟我们在一起的这个，就是说肯定有好多要说的，好多就觉得要做的。如果他要在的话，他就可以说很多，可以告诉我们很多的建议，因为他有很多的智慧，他非常的犀利，非常的献身给释迦帕帕德的使命。有一次我跟他说，你为什么不就是坐下来，就坐在文达文，然后读国师八米们的书啊？他就看着我，他说，这就是我最想做的，可是他们不允许我那样做，他们不允许让我就坐在文达文，然后读书，读国师八米的书。但是那个是塔玛拉克什那个萨米的情感，他喜欢这个，特别喜欢这个文化，而且他读很多的书，他特别的渊博，他了解所有的哲学。肯定的，我们非常的想念他，我们有这种非常痛苦的体验，就是他离开了。无论如何呢，我们还在挣扎着让所有的一切在他不在的时候继续进行下去。Thank you so much, Maharaj.
非常感谢马来。Now we will return.